说，你们乘务组聚餐把我叫来，我还是觉得不合适这事儿。看你这傻小子，有什么不合适的呀？我跟他们说你是我朋友，朋友为我送行，谁敢不同意呀？有道理。小江啊，我在珊珊面前可是好话说尽了啊，再说下去啊，可得露馅了。哦，剩下的呢，得靠你自己了。珊珊刚分手，你现在追啊，正合适。姐，你放心，这个我懂。我跟你说，如果有一天啊，我俩这事儿真成了，我就给你塞个大红包。啊，那我弟弟药厂分房的事儿，嗨，姐，我跟你说，包我身上，我都跟我爸说好了，回头那房子先由着他挑啊。好，走。姐。哎呀，珊珊，你能把你手机借我用一下吗？没电了。我得赶紧把那包抢了，一会儿没有了。急了你。珊珊，你这屏幕都花了，怎么不换个新的？换新的干嘛？能打电话不就行吗？像你这么败家。我们女人呀，得对自己好一点。你看那新来的小空姐，宝马的小跑都开上了，你就不羡慕吗？这每个人呀，有每个人的生活嘛。杭州的文件马上就做完了。马上就做完了，这么快？你看，这就叫效率啊！今天能完成的事情绝对不拖到明天。自吹自擂，行吧？周一直接送到市场部行了。没，我没打算周一送过去。我刚才看到老费的办公室灯还亮着，我想一会儿就给他送过去。也行，那我等你一起回去。哎，别等我了，他拿着文件没准还会问东问西的。你自己不累，你总得关照一下肚子里那个吧。你先回去吧。你们不是还没走吗？自从你们部门换了总监之后，很明显工作效率提高很多。我知道你们肯定会结束的，所以专门在这边等。哎，那为什么不是苏总送过来呢？因为我是这个项目的后期负责人，您要是有什么疑问，可以直接问我。古镇奇谭，这个创意不错。这是什么？这是我为这条线路写的推文，不够专业，但却是我身临其境、有感而发，希望可以给贵部门一些参考。就像你说的，感性有余，专业不足。没关系，会找人完善的。你可以走了。费总早点休息。哎，等等。郑楚说了，我希望以后
我们把各部门的职责分清楚啊，你把你的分内事情做好就好了。嗯。我想费总可能误会了，我并不是想干涉你们部门的工作，我只是觉得作为一个直接体验者，可能更有话语权。另外，我觉得部门和部门之间本来就是应该互帮互助，不应该只是各司其职。有意思。每一道风景都有它的灵魂，如果不是自己亲自体验的话，很难阐述它的魅力。哎，我觉得今天菜还蛮好吃的。我们走了，走了，拜拜。哎，好嘞。来这边，哎，慢，这边啊，这边，哎，姐你放心，我送他回去吧啊，拜。小点心啊，珊珊走了，哎，珊珊，哎，来这边来，想我啊，下楼，哎，拜，姐啊，珊珊来，交给你了。哎，好，拜，姐，哎，珊珊来，保重啊，拜啊。这个，哎，到家了啊，哎，珊珊，来，哎，到家了，哎，到家了，珊珊，我跟你说啊，哎。不是故意的啊，不是故意的。哎呦，这口。你干嘛？我干嘛？哎呀，珊珊，你别装傻了，你还不知道我要干嘛？我跟你说啊，你跟我就让你比那个徐飞飞过来。江城，干嘛呢？江城，你我没看吧？疯了吧你！快！你还想跑？你看喂，唐明哥，你在哪儿啊？你快点过来一趟吧。我刚才差点被人睡你了。珊珊，你在哪儿？我现在逃出来了，好像是在一个酒店，那我不知道这是哪个酒店。你发个位置给我，不要动，我马上过来。好，那你快点啊。珊珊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？你能不能说句话？刚才我同事想强暴我。什么？那我们赶紧报警啊！不能报警，唐明哥，我不想说，我想回家，我回家再说行吗？来，喝点水。看你脸色不太好，你要多休息休息。我没事儿。
这周呢，我已经帮你排满了啊。明天上午你有一个采访。哎，不去。哎，明天下午你还有一个封面拍摄呢。不去，约了楚楚了，推了。果果啊，你已经推人家5次了，你不能再推人家了。哎，果果，陈总来电话了啊！全国巡演第2站就在上海，找你做嘉宾呢，赶紧出来接电话，快！哎，接电话。喂，陈总啊，我果果，不好意思啊，我最近通告都满了，没有时间应您的约，下次我一定会去，祝你演唱会圆满成功啊！喂，陈总，喂。Tony， 你这舞练得不错啊。练什么舞？让你气的，果果你太过分了。这是你第1次推掉跟演唱会有关的通告，你干嘛呀？不就是一个男人吗？你至于牺牲你的事业吗？哎呀，我可以自己开演唱会吗？干嘛要去别人的演唱会上抢风头呢？再说，你知道什么叫物以稀为贵吗？邀请我的人千千万万，但是敢拒绝我的，只有楚楚一人。楚。大小姐又怎么了？没什么事不能给你打电话呀。明天情人节，我陪你一天呢。你发烧了吧？啊，情人节还有1个多月呢。再说了，情人节你干嘛找我呀？谁说只有7夕才是情人节啊？每个月的14号都是情人节呢。是这样，明天周末呢，我要好好在家休息。啊，楚楚！别！这个手机是无辜的，你干嘛呀？你看，你为他牺牲了这么多，那他根本就不理你，你知道吗？好了，明天跟我一起出通告吧，好吧？我唐果果是那种半途而废的人吗？只要我想，就有1000种办法让他陪我。Tony 啊，我饿了，我想吃意面。果果，这个世界上最动听的话，不是我爱你，而是你瘦了。谢谢。所以我们不要吃了，好吗？可是明天我又没通告，你为什么不让我吃啊？再说你给我买完鱼面，你就可以走了呀。果果，我跟你说，这个世界上有很多事情就是吃饱了撑出来的，就像是你喜欢楚楚这个事儿，哎，楚楚这个人他就是不太靠谱，你知道吗？我饿得要晕倒了，Tony。好了，我去，好吧，我去给你买啊。哎，你喜欢吃什么味儿的 ？Fish。哦，狮子头是吧？随便了，能吃饱就行。我说了我不去，我睡觉呢。在楼下呢。啊？看见我了吧？快下来。唐明哥，你能不能再陪我1天啊？我感觉还是不是很舒服，可能昨天没休息好。下午医院有重要的会议，我得回去准备。那你晚上还能再来一趟吗？怎么了？有什么事？我昨天晚上好像着凉了，现在感觉有点感冒。我每次生病的时候就想吃海鲜，可是你看我现在头晕脑胀的，根本没法去买。你要是方便的话，下班能不能帮我买些海鲜带过来，我来做。你上次吃我做的饭还是刚回国的时候呢。既然你身体不舒服，那就不要那么麻烦了，我带你出去吃吧。哎，不行！啊？怎么了？外面哪有家里干净嘛？你再说了，你昨天放下工作来救我，你总得让我表示表示吧，行吗？是啊，好吧，那我记得买。
哦，记得要去游乐场旁边那个市场买，食材很新鲜，做出来才好吃。我知道了，你好好休息，我先走了啊。那我等你哈。嗯。哎，姐，你是干嘛呀？我晚上还得演出呢，你别剥夺我白天睡觉的时间，行不行啊？怎么有时间泡妞，没时间陪你老姐啊？别忘了啊，你可是我肚子里孩子的舅舅，我现在是苏家的1级保护对象。对，苏家就俩保护对象，不是1就是2。哎，你是个花心大萝卜，那没办法。我就得担起开枝散叶的任务，不是？谁是花心大萝卜呀？别推我了，快点，快点嘛！哎，不是，我都陪你逛了半天了，你让我喘口气儿不行啊？行，等一下。给你1杯奶茶的时间，喘口气儿。这还差不多。说吧，想干嘛？跳楼机。我恐高。过山车。哎呀，我晕车。摩天轮总可以。哎呀，我昨天晚上没睡好。我跟你说，我睡觉前看足球来着，做梦的时候哐哐进球，我现在有点神经衰弱。你活该！我让你看了，大晚上不睡觉。行，我活该啊！我先撤了。出！我错了。哎呀，要不这样吧，我给你买球票，你去现场看个够。哎呀，我从来不花女人钱。楚，我们都已经到门口了，不进去多不划算呢。你也知道，我1年就那几天的假期全都奉献给你了。看到我这么可怜的份上，你就陪我进去吧。哎呀，我就不愿意进游乐场啊！哎呀，救世主！哎呀，我心脏病犯了，麻烦你快点送我去医院好不好？求求你了。哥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你一来就没好事儿。我不是故意的，你以为我是先知啊？我怎么能预料你们来到这里？你一个人来游乐场约会啊？我不是去游乐场，我去海鲜城啊，看到你们俩才过来的。去海鲜城？你家离这儿10万8千里，你上这儿买海鲜？我知道了，陈珊珊家就在这附近，你不会是？等一下，我知道你要说什么，我也不用瞒你们。珊珊病了，想吃海鲜，我就帮她买回去。她怎么了？什么病啊？你关心她干嘛呀？大家是朋友，问一句怎么了？问也不行。我告诉你啊，哥，今天就算是牺牲我跟郑楚的约会时间，我也不会让你去的。陈珊什么人啊？我知道，他能义无反顾的把楚扔了，也能祸害你。他看中你什么呀？还不是看中你比楚有钱啊？你现在关心他算什么？挖兄弟墙角啊！他是害你于不义。他不是这种人啊。你把3个人的一下给交给妈。啊，楚，你知道我不是那个。怎么那么巧？你怎么在这儿啊？我怎么？你跟踪我啊？谁跟踪你了？这叫有缘千里来相会。我们家苏少又不是狗仔，干嘛要跟踪你啊？碰见了而已。怎么这么巧啊？啊！你们俩怎么在这儿？我想养鱼，所以去了趟海洋馆。海洋馆买海豚啊！姐，放心吧啊，这个连鱼带缸，我保证给你搞定，包在我身上。这不是那个绯闻男友吗？
跟精明睿智的苏总一点都不像。是啊，果果这火急火燎的性格跟唐医生也不太像。果果，你不是欠我一个道歉的吗？道歉？道什么歉啊？我是随随便便道歉的人吗？手链的事儿你忘了？那么重要的人送的，给弄丢了，你得给我解释解释吧。不是什么手链的事儿。没什么，那是汤里不小心收走的，你找他道歉去。你不是说跟这小子没什么关系吗？为什么还在纠缠？谁纠缠他了？走了，回家。不是姐姐，等会儿，该走的不是我。苏芒，他没走，我找地儿喝口茶去。走。赶走！你信不信我天天去公司闹你啊？哎呀，人家诚心诚意的想约你。郑楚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。你不喜欢果果，你也不能随便把他踢给人家呀。你不看看这人是谁啊？什么他是什么人啊？我知道，你觉得他配不上唐果果，我还觉得唐果果配不上他呢。身后那么多摄影机，没个消停的时候。老女人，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告诉你啊，我喜欢郑楚，我只喜欢郑楚，你弟弟没希望。听见没有？人家喜欢郑楚。别那啥，走了，我不走。哎，果果，哎，我曹兵，你别拉我，你松开！哎，姐你别拉我，我不去。你们不是说都要回家吗？哥，你跟了干嘛呀？监视你啊，傻乎乎的，别被人骗了。姐，你又。相逢不如偶遇，大家不如开心点，开心点。站完这签儿，你怎么了？哪儿不舒服啊？没事儿，就是有点心慌。心慌？你先回去吧，我在这缓会儿就好了。哎，别，我还是陪你站会儿吧。你这有点闪失，我这罪过就大了。真没事儿，就是刚才坐摩天轮。你不会是恐高吧？真恐高啊？啊？那你怎么不早说呢？那你还跟我硬着头皮？啊，来，慢点。我跟你说，你得时刻提醒自己，你现在是个孕妇，知道吗？做任何事情都得为孩子着想，别瞎逞能，留神脚下啊。怎么了？我这几天这么对你，刻意疏远你，你干嘛还对我这么好？这全楼上下都知道我郑楚是个烂好人，照顾你那不足为奇。那回家，慢点啊。哇，行啊，你们几个，路线这么火。好。郑楚，这回升职没跑了吧？哎，可不是楚哥一个人的功劳，我们也有份的。是，都是佳佳姐、Ella 姐的功劳，你们俩棒棒的啊 ！Thank you。就问今天晚上呢，开庆功会，我请大家吃饭。你能吃就多吃点啊。楚哥，
他刚才跟我笑哎，看见了。他第一次跟我笑哎。哎，刚才他是很温柔的拍了我这吗？是吗？是。什么意思？珊珊，昨天晚上，对不起。我知道你肯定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耽误了，我能理解。反正以后时间多的是，以后再给你做饭呗。真的抱歉，昨天晚上是因为果果。真的不用解释了。难道我在你心里就是这么小肚鸡肠的人吗？啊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是怕你生气啊。那你就记住，你欠我一顿饭。等我过2天回来给你打电话，以后不能再爽约了。没问题。那我先走啦。你先忙吧。拜拜。拜拜。汤明，昨天是第一次，也是最后一次。从今往后，我不会让你再忽视我。汤明，我爸说他想请你吃饭，晚上有空吗？好的，时间地点你们自己定吧。喝一点就倒。你看这么好的晚餐，你们不想都吃不上，送我去医院吧？哎呀，没事的，苏总，这样你抿一口，抿一口没事的，抿一口总不会进医院吧？抿一口，抿一口，抿一口嘛。哎呀，我真喝不了，这样吧，我意思一下。好。行了，你也别意思一下了，人不喝你们就别逼人喝啊。他喝倒了，谁买单啊？我今儿可不想 AA 啊。吃菜。自己喝，别顾着吃。
来。虽然我爸已经在回老家的路上了，但是我必须要代表他敬你一杯，感谢你对他在医院的照顾。来，我是医生嘛，照顾他是我的责任。而且那天在酒会的时候，你帮我了个大忙，所以以后不要再说什么谢不谢的。啊，还有啊，你不要把我妹妹说的话放在心上。你也看到了，她的性格就是这样，她碰到不喜欢的人就会恨不得用眼神来杀人。碰到喜欢的人就是个话痨。其实果果她挺可爱的，我开始觉得像她那样的大明星，多少应该端点架子。没想到她那么能聊，我都快招架不住了。可爱，我认识的人里面只有你夸她。如果我妹妹能够像她一样就好了，拉着我聊天，那该多好啊！对了，上次你有说过你跟你妹妹关系不太好。从你爸住院到出院这段时间，好像都没有看过他来过一次。就算你们关系再僵，也不至于这样做吧？我其实就是害怕，他一辈子都不原谅我爸的话，让我爸该多遗憾。你们是姐妹啊，自然也是心意相通的。我相信总有一天他还是会释怀的。但愿如你所说。哎，我们还是点餐吧。既然你爸不来了，那他那份我都吃掉吧。来，拍照啊！来，给我来一张，斜上方45度啊，拍这版脸，很忧郁的感觉。哦，对了，我是摆拍，但是你要拍出那种抓拍的感觉 ，OK？ 好啦。哎呀，让你踢皮球，不喜欢我就算了，你还推给苏畅，我看你现在怎么办？哎，唐广广，我跟你说过吧，你发微博之前必须得经过我帮你把关。来，给我，你快给我，发什么东西啊？唐果果，天空很蓝，想和你一起扬帆远航，我的最。有我吗？才几点啊？你让不让人睡啊？啊？你自己看吧，我们这个星级已经接到无数游客的投诉，
费总，我明白你的意思。这次事情呢，的确是我有所疏忽，派过去的导游没有认真审核，是我的责任。现在不是承认错的时候，我们要尽快给游客一个交代才行。你也不想你辛辛苦苦开发的旅游线路毁于一旦吧？啊？那是自然。我希望舒总能尽快给我个解决方案。你应该去找过郑楚吧，在他那里没有得到保证。没错，找过他，我觉得他现在能力无法解决这次的危机。费总，这一点你可以放心，我相信郑楚一定可以把这个事情解决好。哼，如果凭信任能解决问题的话，那这世界就简单太多了。如果不信任可以解决问题的话，那就见了鬼了。费总去忙吧，我想市场部不只有一个项目吧。如果你怀疑我下属工作人员的能力，时间会证明一切。希望不会等太久，我们能等，客户等不了。你跟佳敏说，让他不要再私自带客户去购物了。我安排他去当导游，不是让他贪小便宜的。我知道那边催债催得紧，那我有什么办法？你让我拿命去还吗？我跟爸说了多少次了，让他别去赌钱了，他听吗？你这几天就把他关在家里面，让他千万别出门。佳敏那边你让他好好干。不是，再说他贪那点小便宜有用吗？啊？我会预支2个月的薪水，剩下的再想办法。哎，对了，楚啊，狒狒一大早把你叫到他办公室去干嘛去？没什么事儿，我有几份文件没给他。是吗？我怎么觉得你这人心事重重的？今天有吗？我昨晚喝多了，谁让你灌我来着？不高兴了，苏总第一次请吃饭。怎么又是你啊？我不是叫你找负责人来吗？我刚才想了一下，其实我就是这个项目的后期负责人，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应该是我来承担。态度转变得挺快的嘛，啊？有责任心是好，但是我跟你说，有些事情呢不是逞强就能解决的。照我的以往的经验来看，如果承担起这个责任的话，很可能会被开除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既然我是这个项目的后期负责人，我就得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。别说我不给你机会啊！3天，如果3天解决不了的话，我相信你们苏总不会包庇人吧？3天时间足够了。谢谢费总，不客气。你速度挺快呀，昨天跟你说完，今天就搬过来了。哼。哎，这2条鱼挺特别的，是什么鱼啊？什么鱼？一猜就知道，你别让我怀疑你智商啊！看样子，接吻鱼。漂亮！哎，苏畅，哎，我一担心你今年你给我弄个接吻鱼，你是不是存心挤兑我呢？我这不是用心良苦吗？人家都说宠物越长越像主人，我多希望你越养越像这宠物啊！你赶紧抓紧时间给我这侄子找个未来老爸啊！你再提这事儿，你信不信我抽死你？
当中热度，你招惹他，有你好受的。再说了，人家喜欢的是郑楚，你死了这条心。郑楚现在对他都不来电，我告诉你，我早晚得打动他。行了啊，就此打住吧。有你老姐，我这前提是基建摆在这儿呢。你别拿陈家明跟唐果果相提并论啊，他们俩能相比吗？陈家明他别。你这个爱情线呢有点问题。你看最近，你看分叉了，看见了吗？看见了吗？很明显。哎，对，这2天怎么老看着郑楚往狒狒办公室跑啊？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你不知道啊？绍兴古镇那条线上有游客投诉导游带人购物，闹到公司来了。这么严重的事情，为什么没人告诉我们呀？就是因为事儿大才不能扰乱军心啊！公司又不是只有这一个项目。你看看，看看，就这个线路我没参与，摊上大事了吧？小顾，谁负责安排导游的？小顾，谁安排的？那一共就去了那么几个人，还能有谁呀？董佳佳同志，那个小顾，我这个，平时不是挺爱说话的吗？今天怎么了？哑巴啦？没有，我今天不太舒服。哦，我听说郑楚好像自己把责任担下来。那楚哥那肯定是为了维护某些人自己，所以把黑锅给顶了呗。有什么后果还不知道呢啊！我知道了，我知道是谁了。谁呀？是不是苏总？你是不是傻呀？怎么可能是苏总？不是苏总？小顾，我可知道你跟郑楚你们俩关系好啊，不用维护他，是不是苏总？哎，我说你这个人，你真的不用脑子。郑楚呢？早上好。走。到我办公室来。楚哥不会被开除吧？不至于吧？你懂什么呀？传出去对公司声誉影响有多大？你有没有概念啊，董佳佳？你可拉倒吧你！就苏总和郑楚他们俩那关系，郑楚没事儿。他们俩根本就不是你们想的那种关系。我让你们一个个天天在背后传闲话、嚼舌根儿，啊，没准这回苏总为了自证清白，就借此机会把楚哥给踢走了。出差的时候我们2个一直在一起，导游的事情我明明交给佳佳了，你为什么跟费毅说这是你的责任？那我是这个项目的后期负责人，出了问题，我应该来扛啊。应该？你不知道吗？我们部门一直是各司其职，一人做事一人当。如果谁犯错误都可以让别人来顶的话，以后怎么管理啊？哎呀，法理不外乎人情嘛。说了，佳佳也许不是故意的，没准人家有什么苦衷呢。你喜欢佳佳？说什么呢？那你干嘛处处维护她呀？不是维护她，是因为……因为什么？我不能说，那是人家隐私嘛。隐私都知道了，你们到底什么关系啊？我是无意中听见的。那说来听听啊。我看看，你到底是什么原因，非要揽下这个责任？你放心，我最讨厌嚼舌根了，我不会到处跟人八卦这件事情的。那我要跟你说了，我不也是嚼舌根了吗？你放心吧，这问题我会努力解决的。解决不了，大不了我回家给你当专职保姆去。天哪，天哪，天哪！快看，快看！市场部那狒狒也进办公室了啊！狒狒跟黑蜘蛛两面夹击，这下完了，郑楚不死也得办残啊！
这事情多耽搁一天，到时候处理起来就更麻烦。其实啊，我过来是要跟你们说，我帮你们想好了一个又快又好的对策。是吗？那说来听听。就是郑楚一个人揽下所有的责任，然后公司出面将他辞退。对外的说辞呢，我也帮你想好了，你说给我听听。公司一早就发现郑楚勾结导游，让导游啊私下带游客购物。公司知道，第一时间马上把他给开除了。你看，这样一来啊，就算那些游客再不讲理，也不能把他个人的问题全部推到公司身上，是不是？这就是你想的好办法。是啊，不很好吗？你知道吗？如果这么做的话，郑楚在这个行业就混不下去了。哎呀，人家自己都心甘情愿承担责任，你不感动吗？既然问题出在我们部门，首先应该负责任的就是我这个总监。你也想承担责任？对啊，因为我跟他们一起去考察的，所有线路环节还有具体部署都是我安排的，没有及时发现问题，我也有责任。好，好。费总，你在这个位置上不是1天2天了，应该懂得上下一心的道理吧？我们部门的员工我自己会处理，就不劳您费心了。还有啊，郑楚我是不会开除的，更不会开除我们部门任何一个员工，因为我相信他们有能力解决好这个问题。费总，请回吧。你跟我说过的话呢，我现在反送给你，就是各部门之间啊要各司其职，我们部门的事情呢就不劳您费心了。好。看来我是多事了啊，这是您自己说的。但是这个事情也不能把我们部门排除在外，毕竟这个项目我们也投资很多下去了。希望明天会有个好的结果。犯错的没事，没事的想要负责任，团结够团结。还有1天半了，怎么办？早知道我跟他多要2天了啊！赶紧回去吧，想想办法。谢谢你听我啊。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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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摘掉！你摘掉啊！哎呀，怎么了？你看看，你看看，哎，从昨天开始，你的名字一直在热搜榜上。糖果果告白 ，Z 先生，我完了，你知道吗？我投你完了。我数3个数，方总肯定出。只希望我的 Z 先生能听到我内心的呼唤，接受我最动人的告白。托尼，这2天你看好他，不能再出什么事儿了。至于那个 Z 先生，让他立刻马上从微博上消失。OK。方总再见。你今天怎么了？心不在焉啊？工作不顺心？怎么了？黑蜘蛛又折磨你了？这次跟黑蜘蛛没关系，是市场部的狒狒乱咬人。我去，你们公司给上司起的外号是真有意思，全都是动物。
这次弄不好，我要丢饭碗了。那么严重啊？你又犯了什么错？帮人不成，还把自己给害了。Z 先生，这个丫头什么时候又另结新欢了 ？Z， 郑楚，怎么了？我觉得你最近脸上写着4个大字，那4个字啊？祸不单行。Z 先生，谁啊？能让他赤裸裸的表白，除了你还有谁啊？我说你赶紧打给他，叫他删掉，影响他自己事业不说，连累你被人肉就糟了。不是，这上面又没指名道姓是我凭什么要承认？以我对果果的了解，这件事情还没完，还有后续。啊！电话。我天哪！我不接我。你不要后悔，你不亲自拒绝他，他还会对你做更过分的事情。唐果果，哥，你干嘛叫人家全名啊？怪生疏的。你好好听听我是谁。郑楚，你怎么跟我哥在一起啊？你看咱俩实在是太有缘了，我随便拨个电话都能找到你啊。你哥让我告诉你，赶紧把微博删了，要不然他跟你断绝兄妹关系。我不删，我就是不删。你不接受我告白，我就公开你的名字。唐果果，我最近你很倒霉了，你帮帮忙好不好？要封你自己封，别拉上我，要不然后果你负责。哎，郑楚，你不要生气，我会好好跟他说，不要任性。你不然你再打我几下。哎，郑楚。啊？干嘛？我是不是做错事了？是啊。你发个微博解释一下呀，果果。你说这个郑楚软硬不吃，你到底让我怎么办呢？果果，你就别理这个 Z 先生了，咱们先把这事圆过去，行不行？要不然你让我拖你怎么办啊？啊！总算是搞定了。说来也奇怪，昨天晚上好像没怎么花功夫就说服他们了。我们公司的服务好是有目共睹的呀。对。再说了，我们花那么多心思跟他们沟通，相信他们也看到我们的诚意了。进来。你冷静点，别那么冲动，行不行？别跟着我。苏总。您真的不能辞退他。我这么说吧，要不是他挨家挨户的去道歉，光凭你们2个在这儿打电话，根本解决不了问题。不，等会儿你说他挨家挨户去道歉，名单上的10好几个人散落在上海市区的各个角落，他一个人就
所以我才说，他为了弥补他犯下的错误，付出了很多。我说过，我不会轻易放弃任何一个员工，而且还是一个知错就改的好员工。从今天开始呢，我不希望看到你的辞职信，除非你认为自己没有能力胜任这份工作，明白吗？还有啊，你的那个亲戚不能在我们公司再做导游了，这是我能给你争取的最好结果。谢谢苏总。你不该谢我，应该。好了，既然这事儿已经过去了，咱们晚上出去爆粗一顿吧。对了，好，我请客。哦，你说的啊。算你有良心，没让楚哥白给你当这个替罪羊啊！但我就觉得呢，这顿饭吃的不过瘾啊。刚才就应该什么贵点什么，往死里吃。哎，我刚才都没吃饱。你就一白蹭饭，你哪儿那么多话呀？哎，再说了，谁让你在办公室拿我的辞职信的啊？舍不得我就直说。我还舍不得你，我当然舍不得你了。你说办公室里边要少你这么一个货啊？平时谁给大家端茶递水啊？苏总生气了，他骂谁啊？是不是？你就嘴硬吧你！行了，你们俩，佳佳，这次导游事件因你而起，不过也算圆满解决了，将功补过。我们就当是沾你的光，蹭个饭吃。哎呦，你过奖了，小事一桩，小事一桩啊。别高兴太早啊，以后别老个人英雄主义，没那个本事逞什么能啊？是，苏总您教训的是。小顾，那你送佳佳回去吧。哎，谁要他送了我？行了。